你有看到我的美丽吗？我的历史悠久，不管你从这里来，从那里来，我都是这么的吸引你呢。北投女巫剧团以一人一故事剧场，让观众上台分享自己的故事，不论是欢乐或悲伤，演员都用心倾听，营造互相信任的气氛，不做出评论，但用心同理。我们就是透过一人一故事的方式，我们演出的就是他要说的话，我们不做批评，也不做建议跟分析。主持人、四位表演者与一位乐师所组成。等观众讲完故事后，表演者就立刻即兴演出。我们最基本的配备是会有一位主持人、一位乐师跟四位演员，就是主持人啊、乐师、演员都要先做自我介绍，因为这样子是跟观众有连接嘛，而且他们会对我们产生信任感。然后主持人会邀请故事，观众就会分享故事，演员跟乐师就即兴的把它演出来。那我们用各种颜色的布也是一个可以代表很多故事里面的物件。物件啊，意象啊，意象氛围啊。女巫剧团在演出的过程中建立与会者的同理心，透过学习聆听与等待，尊重每一个想说故事的人。那个演出嘛，就一个同学出来说他的书包，就是他那个同学都把不要东西或者是便当垃圾啊垃圾吃剩的、啊、倒到他的书包里面，那我们也听到这是一个巴黎的议题。然后那场演出之后，老师给我们的回馈是说他发现他班上的孩子的关系有一些不一样，有一些变化。我今天不是教导师的说你这样不对，你那样不好，那你应该说出你的想法了吗？做这些，其实在场的每一位孩子他都会去反思，在做反思的这个当下，其实也许关系就已经在这边了。所以说为什么我们会很喜欢用一人一故事剧场的这种形式，因为我们在那个当场就是让孩子学习去聆听。我们剧团的这一群妈妈，其实因为我们玩的是即兴，所以说我们也不喜欢被框架绑住。学了一人一故事之后，可以接纳不完美这件事情。